大家好，我是玉文。然后今天 No Name 台湾主要要跟大家谈的议题是 API Security。然后今天很荣幸邀请到 No Name Security 的亚太区副总裁 PK。然后呢，另外介绍呢是台湾的资讯科学家，然后也是个教育家。那今年4月份刚卸任国立台北商业大学的校长这个职位。那现在目前是担任国立台北商业大学的资讯与决策科学研究所的教授。研究所。然后欢迎张校长。好，那译文好，我相信大家好。大家好。那诶，我大家好。相信两位其实在资讯界都占有一定的一个地位，因为像 PK 在我们资讯治安界也很久的时间，然后校长也是对资讯领域也有很深的一块探讨，所以现在全球都在谈数位转型。那我想要请问张校长，现在是，你觉得 API 在数位转型的框架，那是扮演什么样的角色？我想 API 扮演了一个很重要的角色哈。所谓 API 当然是 Application Program Interface，对不对？就顾名思义，你现在要发展很多的应用，假如你从这个 Scratch，就是从无到有的话，非常的辛苦。但是一般的企业、一般的公司都已经有提供一些简单的应用程式，这些应用程式稍微加以修改，就可以透过这个 API 来做整合。所以未来的这个数位的应用，从一些简单的微服务啦，到云端的这个 application 或是说透过 IoT 的技术，或是单一页面的应用程式，或是未来你 B to B、B to C 的平台，我想都可以根据这个 API 的基础来构建。所以数位转型是在这个疫情底下大家必须走的路。那有的走得很快，有的走得很慢。但是透过 API 的话，可以快速的将你公司内部的服务跟外面的伙伴之间可以很快速的连接起来、整合起来，帮这个客户创造全新的体验。就是说，因为一个经济通常它会有上中下游，那如果能够透过 API 把这些 application 整合起来的话，客户他在使用这些 API 的时候会非常的容易，他也不用在上中下游之间重复的 key in 资料。所以我想未来的 API 是这个整个数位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趋势，也会越来越重要，越多人会来使用这个。对，谢谢。没错。谢谢校长。那所以请教一下 PK，因为你工作属性的关系，所以你现在在整个 Worldwide 看到 API Security 的重点是什么？OK，API 现在整个 IT 世界上呢是无处不在，尤其是说现在每个人手头上都有一架所谓的智慧型手机，所以只要你用手机的话，就是你随时随地都在用 API。所以说 API 的流量的预测也是一直呈现就是双位数的增长。可是因为 API 的强大跟很流行，所以造成的安全系统呢就会更加复杂，而且让更多企业更在烦恼。就是说，一方面他们所谓走向的一个数位转型，一方面他们又有这些安全方面的考量，所以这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因为一个应用程式可能是由不同的很多个后端的 API 组成，而且每个 API 它有多种不一样的方式调用，所以最大问题是说，在保护 API 方面呢，如果说我们现在只用靠传统的网页应用安全控制呢，并不是可以完全的解决问题的。换句话说，就是说企业它必须针对 API 的特定的控制来解决 API 的安全问题，添加那些威胁阻挡跟补救机制，所以并持续针对就 API 的量身定制的安全在做一些测试，这是 API 以及目前最大的考验。所以其实我们现在发现 API 在数位转型中其实扮演蛮重要的一个角色。所以想请问一下张校长，你在台湾这边有没有看到 API 的成长现在是表现的如何？是，我想这一次新冠肺炎就 COVID-19 的疫情直接挑战了全球所有企业它这个生存跟应变的能力所以现在所谓的 work from home、social distancing 或是
这个 distant learning 啊 distant transformation 等等都会加速企业在 API 使用的成长因为我有透过 API 刚那个PK 讲的大家每天都要用手机或是用平板或是用 notebook， 这中间透过这个 API 的界面，让使用者可以直接 access 到企业或是说一些应用所以 API 在未来的这个数位转型的浪潮中，它会越来越重要但是问题就是说，很多企业它不晓得，它这个企业到底开放了多少 API 给外界来 access所以每个企业现在在做数位转型，一个很重要的工作就是先做 API 的盘点知道你公司到底有多少 API， 然后有了盘点之后，你才能去控制说这些 API 到底安不安全那就要靠我们这个 NoName 来帮忙谢谢。我刚好校长就提到了 NoName Security 主要就是 focus 在 API Security， 所以我们请 PK 来说一下说 NoName 在API Security 的特色是什么？NoName 的 API 做法跟传统的做法完全不一样。我们的做法是说，我们是掩盖从代码到生产的整个 API 生命周期的全方面360度的安全性，而且我们是世界上唯一一家提供 API 安全状态管理 ，API runtime 就是运作的安全性，还有在 API 开发过程中增加安全性的 API 安全平台，所谓的 API Security SDLC。我们也可以帮助企业，就是降低他们就是对 API 方面产生的降低的风险，而且它成本跟资金。然后在保障 API 安全方面呢，是一个很复杂的工作，所以我们公司做一个方法就是包括3个步骤。第一个步骤是所谓的 API 安全 runtime monitoring， 就是说我们使用资料就是分类评估每一个 API， 就是说刚才张校长说过了，就是说很多企业他们在用 API 的时候，他们根本不知道他们的内部或者是说他们的 website 到底有多少个 API， 因为很多时候工程师写了他们的所谓的 coding 之后，他们根本就没有所谓的所谓报告或 documentation， 所以很多时候你在企业里头，你有些旧有的 API。跟你所有的就是说所谓的影子 shadow API 都在里头，而且你根本都不懂是谁在用，谁不在用，还有哪一些是比较是重要，哪些不重要的，所以它根本没有所谓一个清单。所以我们做法是说，先给你做一个所谓的清单，就是说辨识延时嘛，就是说网络设定安全政策的错误跟设定，就是所谓做一个 inventory， 然后再看出到底哪些有出现问题，这是我们第一个做法。然后接下来那个做法，我们就是说我们测试跟回应，就是每一个 API 有是说潜在性的，就是说有基于行为的模式。现在目前很多市场上的 API 的安全系统都是根据，就是它并不是用行为的做法，它是关于说普通就是比较固定的做法，所以他们没办法实施自动化和半自动化的做法。所以我们公司有办法用一种自动化、半自动方法，自动解决跟修复这种威胁。最后一点就是持续性的测试，就是说很多时候你很多人说我去解决这个 API 的风险出现之后，我识别它，然后我就解决它之后，可是很多时候你今天解决，然后明天你的 DevOps 或者 Developer 再重新再更改之后，所以很多都不知道。所以我们这个持续测试就可以帮很在 real time 就可以解决测试出哪一些经过更改，或者哪一些这些测试可以自动化并整合到我们的 CI/CD 的pipeline之中，这是我们的 NoName 的做法。OK， 所以总结 API 其实在企业数位化的环境里面真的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所以 API Security 相对性是非常非常的重要。所以希望今天我们在谈 API Security 的这个过程中，可以让大家更了解 API， 也更有方向如何在环境里面怎么去加强资安的部署。那今天谢谢 PK， 也谢谢张校长，谢谢你们，谢谢。谢谢。谢谢。